在台北市内湖住宅区呢，有一家小吃店疑似挂羊头卖狗肉。虽然招牌是小吃店，但是被附近的民众搜证发现，这小吃店可能是某一家餐厅的中央厨房。不但冰箱24小时轰隆隆响，还经常冒出很多油烟，让居民是不堪其扰，投诉相关单位。而经过稽查之后，确定违法，限期2个礼拜之内要拆除。他吃香的，我们在家里，我们在楼上闻你们的香，吃不到你们的东西。跑到别人家厨房，讲话还能这么大声，挨骂的老板娘努力压抑情绪。我们没有中央厨房啦，才这样要怎么叫中央厨房？那只是煮一点自己吃，今天跟明天要吃。两个女人谁也不让谁，真的就是这间厨房到底是煮给谁吃？因为小吃店明明连招牌都还没挂，也没开始对外营业，但一个多月来厨房24小时运转。已经造成附近居民生活困扰。我也跟他讲说，你还没有把这个厨房该准备的东西准备好，你可不可以不要煮？他说不行，我外面的店要赚钱。我说好，那你可不可以，你的冰柜也很吵，你可以把它关掉，我要睡觉。他说不行，我冰柜的肉会坏掉。其实我不知道这边的邻居怎么会那么差，不然我绝对不会来的。老板娘红了眼眶，直喊冤。那画面会说话，不管是住户秀出的影片，厨房里几大锅的白饭，还是厨房架子上满满的杂货，这些实在很难让人相信，都只是煮给家人吃的。根据法律规定，住宅区内的厨房不能当作营业使用。如果店家真的拿来当成中央厨房，就属违规。社会要求2周内要强制拆除，钱还没赚到，先赔上淋漓和气，业者只能认赔杀出。中央新闻账号反后新闻台北采访报道。